细思极恐。丈夫钻车底检修，妻子上车启动险将其碾死，死里逃生后发现千万保险疑云。6月20日，河南一处私人沙场的监控画面流出，看完让无数网友后背发凉，越想越后怕。视频记录下一场生死只在一瞬之间的惊险瞬间，一名男子俯身钻进10吨重的重型铲车底部检修故障，就在他全神贯注排查问题时，妻子突然径直爬上驾驶室启动车辆，车轮直逼他的躯干碾压而来。千钧一发之际，男子凭借本能拼命侧身翻滚逃生，侥幸捡回一条性命。原本看似一场粗心大意的安全意外，却在他后续发现几份陌生保单后，彻底变得扑朔迷离，疑点重重。短短2天时间，这段监控视频刷屏全网。关于这场意外是无心疏忽还是蓄意为之的争论，至今未曾停歇，舆论彻底陷入两极分化。监控清晰还原了全程惊险的生死瞬间。事发当天，河南这家私人沙场的作业场地内，重型黄色铲车平稳停放在背阴土坡旁，地面铺着一张旧报纸，男子俯身趴在纸上，大半截身子探入铲车底盘下方，逐一对车辆部件排查故障。这片沙场是男子自家经营的场地，铲车突发小故障，他为了省时省力，没有联系专业维修人员，打算自行检修完毕，尽快恢复开工作业。整个检修过程中，男子全身心专注于车辆底盘部件，完全没有留意周边人员动向，丝毫没有察觉到危险正在悄然逼近。没过多久，一名身着浅色上衣的女子快步走向铲车，全程脚步未停，没有丝毫犹豫，直接踩着车身踏板登上驾驶室。从监控画面中能够清晰看到，两人全程没有任何言语沟通，女子上车动作随意自然，既没有探头观察车底状况，也没有出声喊话确认丈夫位置，询问检修进度，一系列操作行云流水，看不出半点迟疑与谨慎。短短几秒钟后，原本静止熄火的铲车突然震动，发动机轰然启动，车辆缓缓向前滑行，右前轮的行进轨迹恰好对准男子上半身所处的车底核心区域。身处车底的男子听到发动机声响，瞬间察觉危险，求生本能让他做出急速反应，立刻朝着侧面全力翻滚躲闪，堪堪从沉重的车轮前方脱离险境，厚重的橡胶轮胎擦着他的衣角碾压而过，距离致命只差毫厘。成功滚出危险区域后，男子惊魂未定地坐在地上，抬头看向驾驶室。可令人心寒的是，驾驶位上的妻子既没有立刻下车查看他的状况，也没有慌乱熄火停止车辆，全程异常冷静。整套危险操作不过短短数秒，但凡男子反应稍有迟缓，10吨重的重型铲车碾压躯干，几乎没有任何生还可能，后果不堪设想。这场险些酿成家破人亡的惨烈事故，最初只是被大家当成一场普通的工地作业疏忽，一场粗心导致的安全意外，直到当事人后续的亲身经历与爆料流出，整场事件的性质彻底反转，全网舆论瞬间炸开锅。据男子事后透露，死里逃生的最初时刻，他满心都是后怕与庆幸，根本没有多想妻子为何会贸然启动车辆，只当是对方一时疏忽没有留意。直到当晚整理家中单据时，他意外翻出了几份自己完全不知情的保险单，彻底细思极恐。这些保单投保人均为自己的妻子，被保险人是他本人，多份保单保额累计达到千万级别。最反常的是，保单受益人一栏全部填写的是妻子及其娘家亲属，完全没有遵循常规夫妻互保、互为受益人的投保模式。突如其来的巨额陌生保单让男子瞬间背脊发凉，一幕幕可疑细节涌上心头。他清楚记得自己一早就前往沙场检修铲车，妻子对此心知肚明，可对方上车前既没有出声确认，也没有绕车观察，径直启动重型车辆。且沙场场地开阔，车底铺设的旧报纸十分显眼，正常走向驾驶室的视角完全可以清晰看到车底有人作业的痕迹，诸多反常细节叠加，让他彻底对这场意外产生了深度怀疑。目前巨额保单的相关细节仅为当事人单方陈述，暂无保险公司、警方等官方部门证实真伪，一切仍有待核查。随着事件持续发酵，全网网友的观点彻底分裂为两大阵营，双方各执一词，争执不下，至今没有定论。有一部分网友认为，这纯粹就是一场普通的疏忽事故，不存在任何蓄意加害的可能。沙场日常人员走动频繁，作业环境相对松散，妻子大概率是急于挪车处理琐事，主观默认丈夫已经检修完毕离开车底，再加上重型铲车驾驶室存在天然视野盲区，遮挡了车底视线，没有看到下方有人实属正常。在自家熟悉的作业场地，家人之间疏于反复确认，流程简化是常态，不能凭借最终的惊险结果反向恶意揣测他人动机，把普通安全意外上升到蓄意伤人的层面。但更多网友坚定认为，整件事巧合过多，疑点重重，根本无法用疏忽解释。丈夫全天在沙场检修铲车是人尽皆知的事，妻子不可能不知情，而任何接触过工程机械的人都清楚，重型车辆启动前绕车1周检查，出声确认周边安全是最基础的常识，哪怕从未开过铲车，基本的安全警惕心理应具备。明知有人在车底作业，不确认、不观察、不喊话，直接启动车辆，本身就极度反常。再加上丈夫全然不知情的千万级巨额保险，受益人还全部是妻子娘家亲属，多重巧合层层叠加，很难不让人产生恶意联想。不少网友还结合过往同类社会案件分析，亲密关系之间的隐性伤害往往最隐蔽，大额保单加持下极易滋生铤而走险的侥幸心理，这起事件的疑点完全无法洗白。与此同时，也有理性网友保持中立态度，强调在没有实质证据、没有官方调查结论的前提下，所有猜测都只是主观推断，不能仅凭监控画面和单方说辞随意给人定罪。抛开极具争议的保险疑云，这起惊险事件也赤裸裸暴露了民间工程机械作业普遍存在的致命安全隐患。在大量私人沙场、小型工地中，铲车、挖掘机等重型机械的检修工作，大多由经营者、司机自行操作，几乎无人严格遵守正规安全流程，安全意识极度缺失。
正规工程机械维修有着严苛标准，车辆熄火后必须拉紧手刹，垫好三角木固定车身，防止车辆溜动。车底作业必须安排专人全程监护，车辆启动前必须绕车全域排查，确认无人。但在私人作业场景中，这些保命流程全部被简化省略，所有人都凭借经验做事，抱着自家车辆不会出事的侥幸心理，最终埋下致命隐患。重型机械的视野盲区远大于普通私家车，车头下方、车身两侧都是完全盲区，无人监护的情况下贸然启动车辆，一旦车底有人，几乎必定酿成碾压悲剧。不少从业多年的工程机械从业者留言感慨，行业内这类维修意外频发，大多都是图省事儿、省流程导致。自己从业多年，每次检修都会反复叮嘱家人和工人，甚至在驾驶室摆放警示牌，杜绝误启动。看似繁琐的流程，实则是守护生命的最后底线。而此次事件能够引爆全网，引发全民热议，更深层的原因是戳中了无数人对于亲密关系财务知情权、信任度的深层顾虑。现实生活中，夫妻一方私下购置高额保险、隐瞒保单信息、隐匿受益人详情的情况早已屡见不鲜。很多人直到意外发生、理赔环节开启，才知晓自己身上背负着巨额保单，却完全不清楚保单来源、投保金额和受益归属。按照行业规范与人保相关规定，人身保险投保必须经过被保险人知情同意，可实际操作中，代签投保、隐瞒投保的灰色操作一直存在。大额财务支出、家庭风险配置、保险规划，本是夫妻双方需要共同知晓、共同决策的家事，是亲密关系坦诚相待的基础。而一方刻意隐瞒的千万级保单，即便没有任何恶意，也会彻底击穿夫妻之间的信任基石，让原本亲密的关系产生无法修复的裂痕，潜藏巨大的家庭风险与安全隐患。纵观整场舆论风波，客观来看，目前能够100%实锤的事实，只有6月20日河南沙场确实发生了铲车检修时被贸然启动，男子险些被碾压身亡的惊险意外，完整过程有监控视频真实佐证。而网传的蓄意骗保、故意制造事故等说法，均为当事人单方怀疑与网友主观推测，暂无任何实质证据支撑，也没有警方、监管部门的官方调查定论，一切疑点仍待进一步核查。这场事件也给所有普通人敲响双重警钟，无论是户外作业、机械检修，绝对不能忽视安全流程，心存侥幸，任何一次偷懒简化操作都可能付出生命代价。而亲密关系中，坦诚透明、信息互通永远是底线，刻意的隐瞒与信息差，往往是矛盾和悲剧的开端。你觉得这起惊险事故是单纯疏忽大意，还是疑点重重的刻意为之？夫妻私下购置巨额保险不告知对方，你能接受吗？